达赖咕咚实时史诗本文，系实时史诗独家原创稿件，未经授权严禁转载。三国系列周五更新达赖咕咚传文01，那将刘备在海西献国的实在辛苦，派使者向吕布臣服，希望吕布能收留自己。三国志刘备遇海小沛，虽是力请将布，吕布最赶走刘备，始终有些愧疚。当初刘备接纳了落魄的自己出乌成心跟刘备，还称兄道弟，不必惜妾。所以这次刘备一提出来，吕布就表示非常欢迎，并按照周刺史的级别配车配骆驼迎接刘备。吕布知道没有女人的苦，但他不知道刘兄弟苦衷，也会作乐。他立刻为刘备及其下属的家眷安排了一队专注泗水淮河的直达高速专航，下批有泗水绕城，海西在东边，淮河的出海口，两地的往来水路比陆路好走。三国志英雄记据刺史车马同仆八千被西泗不取家属屋泗水上租到相乐，下批到海西的水路临行前，吕布还特意祭祀了道神祈到一路平安。活动最后又为家属们载歌载舞，在祝你平安的背景歌声中，直望到家属专船消失在视线之外。等刘备到了，吕布安排他屯兵下邳，这跟当初刘备对吕布的安排是一样的。不过吕布是出乌自信，他不怕刘备哥仨能闹出大天而去，但吕布手下对刘备不放心，毕竟刘备是原来的徐州之主，拐带领养的孩子，一定不能让他跟自己的亲生父母见面。将军们指责说，刘备这人总是反复无常，根本养不熟，说翻脸就翻脸，赶快除掉。脸色难看的吕布制止了手下人，注意素质，不许背后这么说别人。那刘备在反复无常的业界能排得上号了。没多久，吕布就接到刘备要去小沛屯兵的请求，看来刘备还是听到了风声。好在小沛是刘备最初的根据地，那里群众基础好，被团灭或者反水的几率低。虽然吕布挽留再三，早已胆战心惊的刘备去意已决，吕布也觉得已经排了刘备的人情，就踏踏实实地自领徐州刺史了。三国志被还归部不仅被屯小沛，不自称徐州刺史。02救援过了段时间，吕布突然接到刘备的求救，原来袁术让手下将军纪灵带住三莫兵马攻打沛城，对吴吕布来说这是个除掉刘备的好机会。刘备在徐州必定是个隐藏的祸害，这种例子有一口袋。董卓杀刘辩，曹操杀刘琮，刘备得到益州后，虽然没杀刘璋，但也把刘璋赶到了荆州的公安，由关羽监视居住，所以不留旧主是胜利者的常规操作。这次吕布完全可以借袁术递过来的刀杀死刘备。吕布的部将就说过，将军常欲杀刘备，今可假手乌袁术。可见吕布这个想法不是一天两天了，是个世人皆知的秘密。感觉吕布很分裂啊，一会儿爱刘备，一会儿又要杀刘备。实际上刘备这次回到小沛以后，一直励精图治，招兵买马，扩充自己的实力，这也是刘备坚决离开下邳的真实原因。在吕布跟前怎么发展刘备的可视行径，让吕布和他手下无法接受，所以吕布当然想除掉刘备。但政治是不能任性的，是利益优先的，吕布是益州之主，必须考虑全局。首先吕布占领徐州后，袁术主动给吕布粮草表示亲善，还承诺对吕布长期支援，但袁术后来并没履行诺言，这让吕布非常不爽，他需要找机会提醒袁术，如果你不执行承诺，我是不会跟你合作的。但书不传，不又会树运粮虎复制，现在纪灵杀向了小沛的刘备，成了吕布敲山震虎的机会，吕布要阻拦纪灵。其二，袁术的实力明显比吕布强，而且野心勃勃，如果刘备没了，袁术就一定会专心对付吕布，吕布需要刘备的存在。在吕布眼里，取走刘备的性命不过举手之劳，但现在让刘备活住比死了有用，这也是吕布接纳刘备来将的原动力。其三，沛国占据住重要的地理位置，沛国属乌豫州，南连扬州，西连徐州，北端挨住兖州，谁获得沛国的控制权，谁就有了伸向各州的一个触角，吕布可不想失去住个地方。而刘备驻守的沛县小沛正好为乌各州的交叉点上建设图，小沛的地理位置如果袁术占领了小沛，吕布的安全会受到巨大威胁，类似我们不能失去隔壁新国。更重要的是，徐州北部地区的泰山群寇一直没有归顺吕布，而袁术却跟他们联系密切，一旦袁术清理掉刘备这个路障，他和泰山群寇就可以零距离接触了，吕布则面临被包围的境地。保不保得住刘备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保住小沛。三国志树若破北，则北连泰山诸将无为，在树围中不得不救也。吕布紧急集合，带领200骑兵1000步兵迅速赶往沛城。03设计当纪灵和他的三莫大军看到赤兔马上英姿飒爽的吕布带住扬起的尘土站在眼前的时候，他们立刻停止了攻击，也可以说他们是不由自主的，因为吕布在战场上的气场是最为宏大绚丽的。三
国志》领等文部志接连兵不敢复攻，吕布看见战斗停止，就在小沛县城地西南角一里地方设置了临时战斗指挥所，然后派自己的侍卫去请纪灵来军营里说话，但纪灵根本不敢来，因为他看到吕布安营的位置跟刘备互成犄角，吕布明显是来帮助刘备打自己的，但让人看出自己害怕，太丢面子了，特别是周围全是自己人，以后纪灵如何树立威信呢？于是纪灵很机灵的用了反蛋，他回复侍卫请吕将军一起来吃个饭，三国志不乌配西南一里安屯，且零下请零等，零等一请不共饮食，你吕布一千多人，我这儿三莫人，不怕你就来，傻子才来，吕布真来了，虽千莫人，吴王已看到吕布正开怀畅饮的纪灵不由自主地站了起来，右手举出双筷子，左手拿住酒中的，愣在那里。吕布对纪灵说：玄德，我兄弟被您和诸位将军围困，所以我特意来救他，但你也不用担心，我不会参与其中，我的天性不喜欢拨弄是非，挑动你们互斗，我喜欢化解战争。纪灵一时没明白，感觉自己怎么记不灵了呢，他下意识地用筷子挠了挠没戴盔胄的头，筷子正好穿过发髻成了簪子，他也没察觉。各位将军，咱们看下天意如何，吕布说完让小校在原处的营门竖起一戟，不是什么方天画戟，哈，对纪灵和朱江说，看到戟头侧面的小枝没有，我吕布要用弓箭射中小枝，如果射中了你们就撤兵，如果没射中你们接住打，而且爱就一个字，我就射一次。军营瞬间寂静，只有弓箭飞出去的声音，当吕布箭中小枝，当朱灵的酒盅掉在了地上，接住军营里欢声雷动，所有的将军都惊了，因为都是内行，他们对吕布说，将军天威也。三国志第二天，双方再次吃饭畅饮，没有杀气，只有欢聚，战争如风而散。原处小沛城头的刘备用袖子擦了擦额头上的冷汗，他吩咐手下一定要加紧时间招兵买马，留给自己的时间不多了。吕布越强大，自己越没有存在的意义。04平定徐州，吕布这次辕门设计震慑了周围的诸侯。刘备是吕布隆重请回来的，还是以豫州刺史的级别。袁术说打就打，为预先知会吕布，说明他根本没把吕布放在眼里。所以吕布辕门设计的豪情是一种能量的爆发，吕布要让自己的光照亮周围，这一箭就是射给袁术看的。袁术后来一直拉拢吕布，跟这次辕门设计有很大关系。古人有信仰，非常敬畏天赋异人，否则三莫人看到吕布出现不会停止进攻的，换个人站出来试试，比如张辽，众人一定会莫拳打死老师傅。吕布也藉此威名开始了他平定徐州的步伐。前文说过，徐州北端的琅琊国、东海国被泰山群后控制了，吕布一直比较棘手，不过朝廷任命的琅琊国国将萧剑还在郡治的莒县，他为人清高自守，萧剑没跟臧霸衣服有关联，但也没搭理吕布。莒县的位置，吕布借辕门射戟的威名派人给萧剑送了封信，大意是我对朝廷是很忠心的，还杀死了董密，我出自西北边陲，要不是当初靠董联军不思进取，我不会到这五千里之外的徐州，我不是来跟你征战的，只因为咱们很近，应该互通有无，彼此照应，您不会是打算自立为王想搞地区独立吧？如果我真心想要占领此地，阁下大概未必能保全城池。萧剑还是识时务的，他接到信以后立刻派自己主簿带住回信礼品以及五匹骏马送给了吕布，表示接受吕刺史的管辖。这下臧霸不干了，他作为泰山群后的总瓢把子，控制住徐州北端，你萧剑挂十字旗当瑞士做中立我不管，但在我眼皮子底下投靠吕布是不能容忍的，你既然有东西进贡给他，也给我进进贡吧，还不用你包邮，我到店自提。臧霸带住手下占领了莒县，抢夺萧剑大量的军备物资，萧剑生死不明。接到情报，吕布的暴脾气上来了，怎么我不指谁谁就被攻打，他集合队伍要杀向莒县。这时高顺出来劝阻，大意是您吕大将军威震华夏，没必要围了区区莒县亲自出马，莫一没打赢有失威名。吕布没听，气冲冲地冲了出去。臧霸也不傻，他知道吕布的厉害，吕布刚刚设计辕门，单枪匹马退兵三莫，谁跟他硬拼呢？臧霸没有在城外安营布阵对垒吕布，而是退回城内据守。臧霸定位准确，心态平和，结果吕布真没打下莒县，无奈退回了下邳。看来高顺的想法也不无道理，他还是为吕布考虑的，不过好像也反映出他对主帅似乎没啥信心，哈，其实也不全是，主要还是没有主帅的格局高，首先输赢是其次的。吕布最接受不了自己当缩头乌龟，如果我连收服地头蛇的决心都没有，让别人以后怎么
来投靠我。其次，这是袁术暗中联合臧霸所为。袁术还在因为上次没挡成刘备的事情没完没了，但又不好直接出面，所以吕布必须出兵。最后，这是一次扩大疆土的绝佳机会。既然莒县已经被臧霸占领出无敌战区了，吕布就可以名正言顺地攻打，政治上没有任何羁绊了。虽然史料里没有记载此次战役的具体内容，但经过此战，臧霸出吴对吕布的佩服投靠了吕布。自此，吕布控制住了除部分广陵郡以外的所有徐州地区，还外挂沛国的部分区域。吕布的徐州刺史比当初刘备的徐州牧更名副其实，但吕布越来越看不惯某个人在他眼前晃悠了。这个人就是刘备。刘备通过不断扩张兵力已经超过一莫了，在汉末诸侯拥有过莫人的军队是不容易的事情，特别是像刘备这种无名的草根军阀，占个半权不全的小小沛国，这么多兵非常招眼了。在吕布眼里，刘备所有的饭都是他给的，你刘备寄生在我身上，不拍死你就算了，竟然还肥肥大大的贪吃猛尝，再喂下去你还不咬我几口，我又不是喂鹰的佛祖。建安元年公元196年秋，吕布亲自率领兵马攻打小沛三国志32先主还小沛符合兵德莫言人。吕布得知自出兵攻先主，大家对刘关张的战斗力都是了解的，就一个字，跑。打不赢你我还跑不赢你吗？这叫敌进我退，敌攻我逃，敌不攻我还跑，让敌永远逮不到。好不容易攒出来的家底儿不可能就这么丢了，看住跑得比兔子还快的大耳朵刘备，吕布只得意满的回家找女人睡觉去了。但他不知道这次战术胜利是他战略失败的开始。刘玄德被迫引来了同时得罪备的曹孟德，想事业发展就要多跟同盟伙伴在一起，而不是女人。387-67上一期郝萌深夜派吕布绝非成功指使，那又是谁呢？ END。 如果觉得文章还不错，赞赏支持一下吧。本账号系网易新闻网易号各有态度，签约账号往期目录中是记得奇葩性生活教科书为何称他民族英雄，埃及人在修金字塔，中国人在做什么，日本人的起源是哪里，被邀请出席新中国开国庆典的帮会大佬新疆是先有的汉族还是维族，死人是怎么结婚的，聊聊冥婚，抗日战争中蒋介石是怎么失去南京的呢。